20世纪80年代，中国开始了摇滚乐，90年代初更是达到了最辉煌的时期。但从那时到现在，中国都不乏一些优秀的摇滚乐队。那中国最受欢迎的摇滚乐队有哪些呢？细说小编为大家盘点了中国10大经典摇滚乐队，他们是 Beyond、黑豹乐队、唐朝乐队、零点乐队、超载乐队、轮回乐队、五月天、痛仰乐队、给了逃跑计划。不知道中国摇滚乐队有哪些的，来看看这份榜单吧。中国10大摇滚乐队排行榜1 ，Beyond 乐队。Beyond 乐队成立于1983年，由黄家驹、黄贯中、黄家强、叶世荣组成，后于2005年正式解散。Beyond 乐队于1983年参加山叶吉他比赛获得冠军并正式出道，曾获得香港10大中文金曲奖、10大劲歌金曲奖、第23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原创电影歌曲奖、叱咤乐坛流行榜叱咤乐坛组合金奖等荣誉。Beyond 的歌曲代表作品有《光辉岁月》、《海阔天空》、《大地》、《冷雨夜》、《喜欢你》、《谁伴我闯荡》等。黑豹乐队。黑豹乐队成立于1987年，中国内地摇滚乐队，目前成员包括主唱张琪、吉他手李通、鼓手赵明义、贝斯手王文杰、键盘手惠鹏5名成员的组成形式展开活动。1992年发表第一张同名专辑《黑豹》，发行量150万，成为中国摇滚乐史上经典音乐专辑，曾先后荣获2018年全球华人歌曲排行榜年度最佳乐队和组合、2014年东方风云榜最佳乐队、2013年华鼎奖华语最佳乐队奖等荣誉。黑豹乐队的其他代表作品有《无地自容》、《光芒之神》、《本色》等。唐朝乐队。唐朝乐队成立于1988年，由主唱丁武、吉他手陈磊、贝斯手顾中、鼓手赵年组成，是中国第一支重金属风格摇滚乐队。唐朝乐队是中国摇滚音乐史上的一座丰碑，亦是中国第一代重金属摇滚乐队和北京摇滚群体中最具代表性的乐队之一。经过大起大落，但仍然是华语流行乐坛的一面旗帜。他们把传统文化与音乐潮流相结合，音乐中充满华丽辉煌雍容的东方气度，充盈着中华民族的传统音律，有《梦回唐朝》、《飞翔鸟》等知名歌曲。唐朝乐队曾先后荣获第7届金唱片奖、摇滚类乐队奖、华语金曲奖、殿堂级乐队奖等荣誉。零点乐队。零点乐队，中国内地流行摇滚乐队，成立于1989年。乐队现已由吉他手李英、大毛、键盘手曹洛蒙、主唱薛晓光、老五、鼓手段思礼、Sarah 及贝斯手杨海东5名成员的组成形式展开活动。乐队初期由周晓鸥担任主唱，于1997年演唱歌曲《爱不爱我》开始受到关注，凭借一曲《梦》获得了 Channel V 榜中榜年度最佳金曲奖。他们还曾荣获2003年东方风云榜最受欢迎乐队奖与2002年中国歌曲排行榜最受欢迎乐队奖等荣誉。零点乐队的其他代表作品有《别误会》、《粉墨人生》、《相信自己》、《我还爱着你》等。超载乐队。超载乐队是中国第一支激流金属摇滚乐队，成立于1991年9月。超载乐队的音乐风格在当时以狂放的吉他失真、高速猛烈的节奏以及狂野的台风为主。超载乐队的技术出众，吉他手李延亮是业界公认的中国最具国际水准的职业吉他演奏家，被誉为公共乐手。超载在艺术与技术上的表现和配合能力的的确确构成了中国摇滚乐中的一道独特的风景。五月天。五月天 Mayday 中国台湾摇滚乐团，由温尚义、怪兽、陈信宏、阿信、石景航、石头、蔡生燕、玛莎、刘彦明、冠佑组成。他们曾先后荣获全球华语音乐榜中榜、最佳乐团华语乐坛最受欢迎乐团奖、第二人生10白金唱片认证4次台湾金曲奖、最佳乐团奖新加坡金曲奖、最佳乐团港台地区最佳乐团奖等荣誉。五月天代表作品有《志明与春娇》、《温柔》、《突然好想你》、《我不愿让你一个人》、《后来的我们》。太极乐队。太极乐队，中国香港摇滚乐队，香港80年代乐队热潮的中流砥柱，由雷有耀、Albert Louis、雷友辉辉、Patrick Louis、盛旦华、Ed Sim、邓建明、Joey Tan、朱汉博、Ricky Chu、刘贤德、Ernest Lau 和唐毅聪、Gary Tong 7名成员组成。1985年，太极乐队凭《暴风红唇》
获首届非主流嘉士伯流行音乐节冠军。红色跑车是他们的成名作品，迷途、呐喊、冷血人等代表作品写出失落一代的迷惘。八痛仰乐队，痛仰乐队成立于1999年，中国摇滚乐队，组队至今发行专辑及 EP 共6张，参加各类专场音乐节演出数百场，获得了覆盖不同年龄层和身份属性的庞大乐迷群。他们从未离开中国摇滚第一线，也是其中少有的始终保持旺盛创作经历并成功实现转型的摇滚劲旅。作为一支老牌的独立摇滚乐队，痛仰用众多优秀作品和感染力极强的现场表演，成为了国内最具号召力和人气的乐队之一。9. 逃跑计划乐队，逃跑计划乐队又称 Escape Plan 乐队，中国流行摇滚乐队，乐队由毛川、马晓东、刚昂、洪涛组成。2008年发行首张 EP Take Me Away， 获得腾讯星光大典最有潜力乐队大奖。2009年5月28日在盖世群英乐队大赛北京赛区决赛中荣获冠军。2012年在第4届中国摇滚迷笛颁奖礼中，逃跑计划荣获最佳年度摇滚专辑、最佳年度摇滚歌曲、最佳年度摇滚乐队、最佳年度摇滚男歌手4项大奖。逃跑计划现场表现富有极强的感染力，快乐与感动巧妙地成为整体，娴熟自然的表演与即兴狂热的交融，将观众的情绪推至顶点。12手玫瑰，二手玫瑰中国内地摇滚乐队成立于1999年，以坚持做中国特色的摇滚乐为宗旨，将东北二人转的音乐元素与现代摇滚乐不露声色的嫁接，夸张的表演和舞台造型，戏谑的唱词，民乐的奇幻运用，构成了二手玫瑰独特的乐队风格。二手玫瑰乐队涉及跨界合作，发起摇滚展、艺术合作等项目，成为一种文化的象征符号。